福音需要主持。因为现在顺应那个国际化哈，所以我们的英文是台北 City Sound System， 简称 TCSS。OK， 我即马要甲各位乡亲宣布，咱即马现场已经超过1127个人啊！我们超过1127这个数字，这个数字也刚好是大选日，1127 Give me five，OK？ 我不管你们支持谁，你们要投给谁，11月27号一定要去投票。对，一定要去投票哦。 这是你公民的权利，你有纳税好不好？你有纳税哈，纳税付钱印这些票，你不去投很浪费。不管你要投谁，好不好 ？OK， 第一首歌我们带来一首很学术性的歌曲，这首歌在探讨白海豚到底会不会转弯呢？这首歌叫《灰色海线》。看看前面走过的美丽海岸，也将消失。我慢慢开始体会到居民焦虑的心情。 都有心里爱照片。